观众老爷们大家好，感谢收看三好大叔为您带来的多特尔直播比赛解说。现在给大家带来的是2024年的一个别墅杯的预选赛西欧赛区啊。那么中国赛区呢，刚刚给大家播完了梦幻联赛的中国赛区胜者组那边的决赛，那么 AR 是2-0战胜了老干爹，拿到了第一个晋级的名额。在梦幻联赛的比赛预选赛上呢，中国赛区是有两个名额，败者组还有一个是在明天的下午4点钟。如果那个时候我没有在外面，在家里的话，应该是会给大家来进行一个直播啊。那来看一下这场比赛，秘密对战 TE， 那么双方 BO3 的第二场比赛，第一场比赛呢 TE 也是先下一城。那第二场比赛目前开始进行了8分钟，人头数7-5，暂时秘密这边领先两个人头，双方的经济基本持平。中单这场比赛呢 ，TE 这边是给 Thompson 拿到了一个卡尔，最后一个平 A 漂亮，这一个平 A 还是拿到了对方Night Plus 的一个炸弹人的人头。那么中单 Thompson 的卡尔目前从经济来看的话，非常的糟糕呀，现在的经济是排在全场第六位。和对方比较惨的小狗经济是第一的，是并列的。Pro 的这个米波，看看这个米波有忽悠没有？这个米波有忽悠了，里面假装忽悠一下，然后呢骗一个对方的空。这个时候本体补完状态，直接忽悠回来了，漂亮。这边 Pro 的米波呢还是打得相当的不错，然后人马开一个大招，让哥几个再接着往前追。不过对方跑不掉的都已经在树林里面 TP 走了，然后另外一个风行的这里，哎呦，好极限。人马这里是看到了对手，而且已经抬手踩了，结果就在这个踩的落地一瞬间，对方成功的传送门走了。新 AR 厉害吗？新 AR 还行啊，新 AR 还行吧。不过新 AR 呢，就是目前来看，他们和XG 和现在的这个XG 应该是有说法，好吧？这两个队伍应该是有说法。楼确实最近这一两年的进步是无比的巨大，可以说这场比赛 TE 目前一号位米波的经济呢全场第一，不过其他人的经济有点惨，这里被对方直接给上一个技能之后大招给到，在帕克再给一个大招，米波这波肯定是跑不掉了，被对方三人围剿。这波 Pro 的一个刷钱位置确实是迷之的靠前啊，这个不太理解是为什么要跑到这么靠前的一个位置去刷钱。因为从对手阵容来讲的话，帕克有大招，风行有捆，小狗的单体输出度没有大，在这样的一个阵容情况下，米波想要去在对方脸上浪一波难度颇大呀，只能说是卡尔现在手里边的装备呢是一个护腕一个系带啊，一个护腕一个系带，然后准备直接去出一个点金手，这个点金手也是出的非常的慢啊，10分半钟了，现在还没有出来。这一个王王中，第二个王接上，然后呢，要忽悠吗？没有，选择直接是平 A， 啊，选择直接给对方的这个末日平 A 死了。从两支队伍的实力来讲，无疑肯定是 TE 的实力要占优的啊，人员个人实力方面是要绝对占优的。但是 TE 这个队伍呢，中单的 Thompson 也好，一号位的 Pro 也好，这些选手他们的稳定性都是有些欠佳。所以对于 Secret 来说也并不是完全没有机会。Secret 最近这两天比赛我整个看下来的话，他们这个是15分钟之前吧，比赛的15分钟之前都是没有任何问题的，但是一旦过了15分钟，就是双方开始进入第二个黑夜，然后开始有比较多的接触的时候，这个队伍就会出现很多的问题啊，很多很多各种各样乱七八糟的问题，无论是在团战的配合上面，还是资源的一个获取方面，资源的控制方面，都是会有一些硬伤，导致这个队伍往往在中期的时候容易被对手快速的拉开一个差距。有意思的是 Crestless 这个选手，他在开局对线的时候往往会吃亏，但是中期补得很快，可能也是秘密这个队伍里边，就到目前为止啊，我感觉到的他们这个队伍里边比较稳定的一个点。虽然此前相比那只拿了好多个冠军的秘密而言 ，Crestless 他的这个个人的一个能力，应该说肯定是不如那个时期他们的一号位、二号位这个级别的能力的。但是在当前的这只秘密里边 ，Crestless 已经算是一个非常不错的人了，非常不错的选手啊，非常不错的选手。然后另外呢 ，Crestless 他虽然没有太多耀眼的成绩，不过天梯的顶分局一直都是打的比较多。还是比较愁勤的，
这个可能也是他的实力现在有比较明确上涨的一个很重要的原因之一啊。Back 是大 biang 吗？Back 是大 biang 是什么呀？大 biang 是谁呀？楼是世界前三的 C。我个人建议啊，我个人建议就是大家在吹自己喜欢选手的时候，自己如果觉得他的水平能够达到一个很高的水准的话，这个自己说就可以了。啊，这个过誉有的时候过誉，是毁人的，好吧？Hero 这个米波呢，现在的经济已经是来到了7500块钱啊。巴赫是大边哥吗？对，巴赫是 face 边。楼这2年的进步是肉眼可见的。你要说楼现在是国内前三的 C，这个是没有任何问题的啊，这个我觉得应该是没有任何问题的。放眼到全世界的话，现在水平高的选手还是有很多的。这边反补，现在 Doom 的大招不能反补了哈。我突然想起来，现在的 Doom 大招是不能被反补的。因为现在 Doom 的治疗，这大招是禁疗，禁疗的话呢就没法反补。看一下 Topson 这波，这个卡尔转身给上一个推波，风行这里给上一个捆，帕克的大招捆住，但是 TP 支援的很快啊，大的人和米波两个人先后 TP 支援到了中路，现在米波已经是升到了11级，有3只狗，这里留住对方的风行，一顿忽悠，再接一个捆吗？不需要了，第三个忽悠出来，直接完成击杀。这波打完了以后，人头数来到了11比8，两边的经济还是持平的。看看这场比赛是不是如同我之前看秘密的比赛，他们显现出来的那样，就15分钟之前打的可以说跟各种强队有来有回啊。15分钟一过，然后整支队伍就突然间，像是体力到达极值，然后整个操作什么乱七八糟的，全都是一个会变成一个非常散架的一个状态。大叔，亚托洛、奇迹和妮莎排个序。亚托洛、妮莎和奇迹，这个没有什么可排的吧？亚托洛现在肯定是第一的，妮莎现在打中单多一些，这个没什么可比性。Topson 这波被对方的杜姆在追，风行开大切隐身，但是对手直接一把粉撒到脸上，帕克也来了。TE 这场比赛出现的问题跟昨天他们的比赛出现的问题一模一样。看来昨天的比赛结束以后，似乎还是没有能够来得及去调整啊。整个的一个就是经常被抓单。现在 TE 这个队伍的问题是从酱油到大哥，经常性的被抓落单，这个其实是比较少见的。顶分局职业队伍里边，如果说一场比赛里边偶尔被对方一两次非常精妙的蹲人，然后抓到了这个落单的英雄的话，这个都是正常的啊，非常非常正常。因为对方总在抓人嘛，你这边也总在刷钱，大家总在地图上来回的去动。但是现在的这只 TE 最常出现的问题是，它常规性的要每场比赛送好多次被对方抓落单。啊，这边先手炸的人接自爆，再加两颗雷，人马开大直接炸死。成本投入的还是比较多的，人马的大招投入进去了，这一波对于对方的风行击杀算是最终完成。米波呢可以继续发育一段时间，对方少了这个风行的话，会有这个有一个非常遥远的网抓到了对方的光法，抓得不错。第三个网接上去，然后呢若干轮的集火直接 A 死。另外一侧这里看到了对方的帕克，不过这个帕克提前的一个法球出去以后，这距离比较远啊，抓不到了。
咱们尽量不要，就是说，对于选手，尤其是咱们国内自己的选手，如果大家真的就是很喜欢、很支持、很爱护某一个选手的话，最好的办法是先不要去过誉啊，因为很多很多很多选手，他们的就是这个，最后会招来一大堆黑子的原因，绝大多数的时候不是因为他的实力出问题了。而是因为他会出现一大堆的，就是这种非常离谱的粉丝啊！看看这里，帕克在后排被吹风吹一下，落地直接发球开 F，米波还在正面欲取欲求啊，没有人能够给到这米波足够多的输出。第一时间留住的风行开了一个风步，多拖了一会儿，但是队友并没有找到集火好很好的一个反打的机会。然后 T 就在18分钟的时候突然一波二塔没推，直接冲上了敌方的高地，反正这是有点过分啊，有点过分。看一下这波帕克一个法球出来，哎呦，这边高法居然选择买活要反打，米波直接转头，在这个第一时间的操作，把自己的一个空结构往前走了一步，Q 要没了。这个空结构被对方直接贴脸贴上来了，小狗这边再接着挠，炸弹人也被这炸弹人在被对方击杀掉的前一刻啊，成功的 TP 完成。这波秘密的一个成功反打，让 TE 打的有点措手不及，感觉这个米波的操作能看得出来啊，Pro 的这个米波熟练度是不够的，这个是明显不够的。我给大家说，从哪个动作能看出来它是非常不够啊？这个东西咱们也不用尬黑，对吧？就是这个位置，我给大家稍微减一下速，就这个地方，大家注意看它这三条狗。如果是一个米波的职业玩家，不会有这个空血狗回头这个动作，他一定是这两只血多的狗往回走，然后这只空血狗继续往回走，而不会出现这三只狗同时回头的这个操作。这个操作很明显啊，就是非常非常显眼的一个，可以让人看得出来他的熟练度是比较低的这么一个状态。哦，这边炸弹人被风行过来以后，直接大招拿到一个人头，美滋滋啊！但说为啥国内没人玩二号位卡尔呢？有，真的有。DOTA 2需要 RTS 的编队角标。RTS 的编队角标在 DOTA 2当中不是很容易达成，因为有一个问题，就是它可以 N 个不同的单位同时隶属于各个不同的编队，如果你给它加角标的话，这个东西它可能要加好几个，所以看起来会很乱。这个东西其实拿鼠标去点就来得及啊，拿鼠标点是来得及的。哦，看看这波开始吹风，第一时间小狗没开狂暴，直接被定住。第二时间开狂暴，变成了拿狂暴赶路。哎，这波这个狗操作有点出问题了，有点走形，看看有没有留人的机会呢？现在卡尔的吹风已经用过了，帕克上来浪一圈，这边风行还想继续打。小狗的第二个狂暴的 CD 应该转的差不多了，人马过来给一脚踩，卡尔技能给上，但是没有其他人啊。小狗狂暴出来直接追着挠死卡尔。帕克上来再给上一发沉默，nice 啊！完成一波双杀之后，风行再继续往前追，小狗也在继续往前追，能摸到一下吗？能摸到一下就能留住，摸不到了，对方直接跳到开溜。这 TE 怎么投这么铁呀、啊？这个团接的感觉好像有点缺少一个团队大脑的感觉。这里 A 让直接合体，超大米波合体了之后，把这个被对方控制住的副狗给拉回来。这么打的话，TE 感觉要没了，这么打真的感觉要没了。这场比赛，秘密在过了自己15分钟。那段时间之后，哎，人马，MC 和 MC 的人马，MC 这个人马真是在这个地方，这得亏是个满血人马呀，这要是个空血人马，站在魔方边上，站魔方边上，你待会儿再让这魔方烫死了，这游戏就更有意思了。刚才这一波啊，TE 不是出在某一个人的操作有问题上面，是刚才这一波他们不应该打了，
就是如果他们要打，他们什么时候打？刚才这一波，先看一下这儿有没有人要过来开这波团啊？你们不会要过来开这个团吧？卡尔不在，你们开什么团啊？打完了呀，人家抢盾吗？抢着盾了，抢到盾了，炸弹人一个自爆，两颗雷，对方这边推走一下，然后这个时候风行大招给到了人马，风行大招打人马，这你真是不皮糙肉厚不怕死啊你这个，然后炸弹人被对方的末日一个技能给上去，看看米波这几个忽悠没有忽悠到人，这里留住对方的一个光法被 A 死之后呢，卡尔现在这个位置有点尴尬，完了又让对手给包围了。第一时间并没有打掉对手的末日，太结实了。米波这里找到机会想杀末日，但是打不过，要交盾。他想交盾，但是卡尔被对方一顿控制加沉默。超大米波开始逃跑，超大米波别跑了，A 一把。这个时候别跑了，没用，跑不掉的人马走，别浪，大哥，求你了，走啊！你这么一点血，你能救下来谁呀？我的天！啊，就是厉害，MC 这专业选手就是厉害。米波这波直接一顿忽悠，转身不是转头反打，炸的人也来了。PRO 的这个米波还是感觉有点难，这里给上一发微光披风救一下，再加一个自爆，我有漂亮的反打，MC 他又来了，MC 天下第一，我跟你讲，这块找机会顶住，血量足够没死，可以。漂亮，这一波 MC 确实。对啊，毕竟是 TI 冠军级的三啊，游戏理解就是高。这波反打就充分体现出来了职业选手的能力，还有跟主播跟职业选手之间的差距啊，无法逾越的天堑都不是鸿沟的问题了，你知道吧？哎，就离谱。就离谱，我跟你讲，见风使舵型解说，专业解说要敢于下判断，必须要敢于下判断。大叔会播尼格玛的比赛吗？尼格玛的比赛应该不会播啊，因为打得太难看了。当然我知道有很多人喜欢 Miracle，这个想看 Miracle 的比赛，但是尼格玛这支队伍现在整体的实力实在是太弱了。这边米波直接跳过来以后呢，崩过来几条狗，想要网一下，不过没有留住人。25分钟，刚才这一波依靠着，可以说啊，这刚才那波真的可以说靠着 MC 的神奇发挥给打回来了。这个时候米波第一时间准备打谁？他想去集火对手的这末日吗？好像是。杜牧这块大招给上去，但是米波已经提前合体了。这样的话，杜牧这个大招其实打不了多少血。他们在开始一顿乱跑，小狗没有第一时间抓到人。老陈直接选择原地 TP，人马又来了。卡尔这块有没有技能留一下？没有。超大米波身上的杜牧还没有结束，这波并没有机会上去留人。这样两边算是不欢而散吧，并没有找到太多的机会去扩大战果。米波现在身上的装备也比较豪华了呀，已经是有了跳刀 A 杖、魔龙枪，加上一个鹰眼啊。这场比赛米波并没有选择去出散失。连续毒奶几分钟也是没谁了。怎么还有人黑我？怎么总有人黑我？又离谱。话说能不能奶一下秘密？想看秘密赢。秘密这个阵容，他们想赢的话，有一个非常关键的点，就是杜牧的大招，第一时间要找到米波的主狗，找到副狗没用，必须要找到主狗，就是在米波合体之前，把杜牧的大招给到这个主狗身上，他们这个正面团才有一点赢的希望。大叔，超大米波怕什么技能？结晶光环算吗？超大米波没有什么怕的技能，以前他怕那种，黑鸟的关那种技能，因为那种技能会直接把这个狗子给他让他分体啊，直接让他分体，取消掉这个合体状态。但是后来呢，把这个东西给他修复了。其实我当时也觉得这玩意儿算个 bug，把人家出个 A 杖合体，你关一下怎么就让人家分开了呢？对吧？不合理。
这波米波还专门留了一只狗，留了一只狗在正面战场，三只狗回去去防守下路二塔，然后剩下的一只狗留在正面当一个传送支点。超大米波怕兵魂大吗？不怕。我最近不是刚刚出了一期第一视角的米波吗？那期是第一视角里边专门给大家演示了超大米波的合体，它不算治疗，所以所有的减疗手段对于米波的合体所增加的这个血量都不会造成任何影响。哦，这块光法第一时间被秒，少一个有生力量，但是 Doom 大招找到了卡尔，卡尔这波没了。卡尔这波肯定被秒，风行给上了一个魔晶技能，漂亮！这个魔晶技能神来之笔，再留住对方的一个老陈，一个炎刃打断 TP，另外一侧站的人选择给了自己套了一个活性炼击加 TP。那么这一次光法第一时间被对手集火，但是杜牧极其精彩的找到了卡尔，然后大招给上去，让 TE 这一个能够提供最强反打能力的英雄第一时间没有办法反扑，而且米波刚才的位置并不好。TE 跟秘密打得这么焦灼吗？两支队伍，这个确实没想到啊！感谢 Bingo 老板的 J Bingo 老板的灯牌，感谢失忆鱼罐头老板的干杯灯牌，感谢各位老板的喜火花花和牛蛙，谢谢各位支持。大叔看好这只新的 TE 吗？新的这只 TE，怎么说呢？目前他们还不太让我看好，因为这支队伍现在打得太散了，实在是。他们打得太散、太散、太散了。就是我看现在的这只 TE，他们的这个协同能力。给我的感觉甚至远不如 Thompson，我给大家做的 Thompson 的第一视角的那种顶分路人局的协同能力。所以现在的这支 TE，我确实很难看好他们。就这场比赛到现在为止，大家可以从咱们进来大概是六七分钟，五六分钟、六七分钟的时间，到现在已经20多分钟了。就是大家有感觉到，或者说注意到、看到过任何一次 TE 有很精彩的配合吗？好像没有。他们所有的团战给我的感觉，就全都是在靠本能、在靠这个肌肉反应在打。完全没有那种，就是一个职业战队选手之间打了一段时间，产生化学反应，能够达成某种默契之后的那种感觉，是完全没有的。有啊，人马跟米波配合反杀帕克。哟，这个人马，哦呦，这一个视野给的太漂亮了，一脚踩两个光法加风行，两个人瞬间被秒。Kraslas 这波选择了一个狂暴 TP，差一点被对手直接集火一死。我人马这脚踩给的是真漂亮，这脚踩给的是真漂亮。我看一下这脚踩，他们按说应该是没有视野呀。这块他们应该哦，他看到了这个光法过来，他看到了这个光法过来，他没有看到风行，但是他看到了光法。他跳的那个位置是预判了光法进去之后的位置，结果没想到啊，正好是跳进去以后，同时踩住了一个风行。这波有一些运气成分啊，但是运气也是实力的一部分，因为刚才他对于光法进树林以后往前走的那个位置，他是加了预判的。他加了一个对方预估的站位，就是因为他加了这个预估站位，所以同时踩住两个人。不加这个站位，他如果只是目标只想踩这个光法一个人，而且是按照之前的就直接只能踩一个了。
风行这个技能给上，但还是被秒了。小狗出来以后，但是面对这么多米波，他打不过呀。你是一只狗，别人是四条狗，就打不过呀。而且对方还能合成一条大狗，这确实没打过。卡尔魔晶的一个磁暴吸了一下对手，留住 Boom 这边跑不掉了。帕克在后面击杀掉了 MC， 但是正面这个小狗现在真的打不过对方，这四条狗太厉害了，一顿忽悠加天火 ，nice。Piro 这一波提前忽悠加主狗跳刀往前赶路，这波操作也是行云流水。人头数26-24，现在 T 已经是领先。哎呦，这一路的地雷啊，排比将这样最后死在雷上的话，可就绝了。帕克那边也是被对方的米波找到机会完成了击杀，卡尔这边还在继续追，他在等天火的 CD， 有视野，这波有视野，有视野，有一发预判天火，但是帕比骗了一下，帕比骗的这张好漂亮，再给一个平 A， 再给一平 A， 烧死了呀，这波要烧死了呀，要烧死了，要被法师克星烧死了，他想自杀没有能够成功。另外一边 Piro 又击杀到了对方的风行一次啊，那么对方五人团灭，甚至感觉是个六人团灭了，怎么感觉有人好像死两回啊。打完这波以后，米波过来打个肉山盾，比赛应该就结束了。米波这边也是选择加了左侧的天赋啊，再加一个米波，现在五狗了。Hobbs放了五个技能，中了个极冷啊。第一被带出奶完就突然猛了，不，这不是，这不是，这真的不是。五个技能中个机冷，这个我也会。要是这么说的话，我就不服气了，因为我也会啊。卡尔身上法师克星加一个巫师之刃啊。带盾米波吃第一波，直接超大米波合成。这个米波多少血？现在合体完了以后，8000血，8000血米波，26级8000血米波，有点过分了呀。现在双方的比分现在反超了一个人头，但是团队经济已经领先到了13000。正面战场这波米波上高应该是守不太住了，风行给上一个吹风把人拉进来，米这个时候卡尔选择给了一个魔晶磁暴，两边对着吸。 Piro 这波第一条命交了，Piro 他的超大米波没来得及用啊。然后第二条命站起来，帕克上来出来留人，对方直接拉断，杜牧大招给到老陈身上不让他奶，但是自己被这个米波一轮合击差点直接 A 死，转身五狗打一个，这一条狗真的打不过对方这五狗啊。小狗说怎么办，我一个狗我咬不过对方五个呀，这怎么办啊。米波又是一个提前的忽悠，再加上一个主体本体的追人，这一个时候小狗又被一轮激活，小狗再接着往前追，这波米波太猛了，大散失的一个集体加速真的快，跑的是真的快。这波 Piro 应该要合体了吧，感觉要合体了。哎，这边是魔晶埋地了，我没看见他的魔晶，直接魔晶埋地出来以后呢，再接着往前追，已经疯了，这米波已经疯了，这五条狗已经是不当人了，属性太高了，属性太高了，每一条狗都3000多血，这怎么打？这要怎么打呀 ？MC 奇趣外壳，奇趣外衣。MC 穿着情趣外衣，这个人马现在小狗多少有点挠不动，好吧？人马这边过来以后，哎，留住这一个接一个网，漂亮！对方推推救一手，米波出来以后第二个网，然后这边卡尔吹风加磁暴加一个推波，再加米波的输出，再一次击杀到对方的风行之后呢，已经是中路高低高破，上路没有拆，上路反而没有拆完。米波这边又是一个副狗忽悠加主狗跳刀，提前的一套操作，突然间 Piro 的这个手感就出来了。
有点意思啊。六兽这边手打热了，这个是明显的手打热了，突然间整体的操作就无比流畅了。这边合体合体合体，可以超大米波起来，直接拆掉对方下路高地。合体之后8400多血量的一个米波啊，确实有点厉害。那现在双方人都是30比29，领先了17000经济，两路高地高破。大家注意小地图。这谁要是来排个眼，我跟你说，我看看光法有真眼没有，光法带着宝石呢。这边还有几个雷。我看看 Papi 没被雷炸死，这场比赛 Papi 少了点打赏。大叔炸的人就是这样玩，我知道啊，我自己是拿炸的人上分的呀，我肯定知道他是这样玩的呀，我只是在期待着一个非常精彩的画面而已。高打会评 MVP 吗？现在也会啊，现在也会。Dire's bottom tower is under attack. Oh, 现在让等了一波，但是对方并没有犯错误啊，没有犯错误的话，米波过来直接把对方的建筑物偷了。偷完了以后，杜牧找到了主狗，这波找到了主狗很关键，米波直接拉断，对方开始集火，这波米波感觉应该是去了，人马上来踩一脚给冰甲，老陈奶一口，努力的奶回来了吗？没有，还是要死，这边米波被带走，没有买活，不过小狗、风行、末日三个人都已经被击杀掉了。炸的人这里也是被对方的帕克找到机会完成了一个击杀，帕克开 F 跳刀直接走，然后再给沉默再扔把球回到高地上面，卡尔一发天火预判的位置其实很准，这个预判的位置其实已经非常非常准了，但是这个天火先炸了，然后对方的这个帕克的法球等于又都飘远了一点才传过来的。看看这个下路的高地，还差最后一个建筑物，直接点煤点掉了以后，小狗给撕裂伤口，再追着这个卡尔挠，卡尔这块应该是跑不掉了，转身给上一个推波，再加一个吹风，但是小狗的狂暴仍然没有结束啊，利用最后一点点的时间，再加帕克的输出，完成了这一波对卡尔的击杀。然后 Thompson 打赏了一波米波又返回来打赏了一波 Thompson。从超级兵的防守能力上来说的话，这场比赛秘密应该是没有啊，这个阵容应该是没有超级兵的防守能力。那我可以看一下下一轮的比赛是，看一下下一轮的比赛是啥了。下一轮的比赛将会是总决赛，总决赛是个 BO5， 不过总决赛的这个时间我可能给大家播不动了呀，这个地方我给大家说一下，这个总决赛的时间我应该是播不动了，它的总决赛是凌晨1:30开始，是个 BO5， 是个 BO5， 我应该是熬不动了。也就是说播完了以后很有可能就到明天早上六点了，明天早上六点甚至明天早上七点了，这个确实是播不动，没有这个能力知道吧。大叔怂喽，确实是怂了。现在路人局炸弹为啥都是出银月呀？
炸弹人现在他的物理输出其实是很厉害的，他的攻击力成长有4.8，而且他有着全游戏最高的初始攻击距离。然后在这个天赋上面，25级天赋有一个加252攻击力，所以炸弹人这个英雄，就是如果你硬出这个物理装的话，它是可以出的。尤其是加速模式，加速模式到了后期，炸弹人作为一个主要的物理输出点，蛮可靠的，就是它自带500攻，不考虑装备的情况下啊，就是自带差不多500攻。如果你要加上装备的话，它的攻击力经常能达到个600、700、甚至还带暴击，再加上700的射程，甚至可能700多的射程啊，800左右的射程。卡尔我记得5.9，现在卡尔好像是最高的，好像是。卡尔改成全才英雄以后，基本上没削他的总成长，这个有点就是全才英雄刚出的时候紫猫的那个感觉。就是别的英雄变成全才，去这个属性成长都砍了一大波，然后紫猫是一点没学，直接变成全才，攻击力成长上天，后来就被削了嘛。然后但是卡尔改成全才以后，好像也没怎么动。帕克这边出到了圣剑哦，这个圣剑帕克有说法啊。大叔，我终于上万古了，恭喜恭喜啊，恭喜恭喜！上了万古，万古是一个很有意思的分数段。万古里边有很多鲨鱼，我跟你讲，万古局的水很深。哦，人马这波，这个没攻住，没攻住，完了，小伙这边直接开启狂暴反打，这个米波第一时间选择直接合体了，第一时间合体了，怂了，然后炸弹人被对方留住，超级兵居然拖了这么久吗？拖了这么久吗？居然，万古局，它是一个什么局呢？就是你在万古的这个局吧，经常能碰见那种，从那个超凡掉下来的，超凡的局是我见过的，就是，停留的人数相对来说比较少的一个分数段。万古待在万古的人很多，就超凡是一个特别特别过度的这么一个分数段。就是上了超凡的人都有梦想，就所有能上到超凡的人都是很有梦想。我想要去冲这个冠绝的，因为冠绝意味着没有更高级别了，你知道吧？所以有很多人他是非常想要去冲冠绝的，然后冲着冲着他就回万古了，你知道吗？但是万古局你能同时遇见很多种不同类型的这个玩家。万古是一个什么样的局呢？就是常年待在万古的人，他属于是有能力冲这个超凡，但是呢，很多时候他是因为时间不允许，他冲不上去。然后还有一些人呢，是刚从传奇打上来，刚从传奇打上来的那些人，他可能对于很多的这个英雄实力之间的强弱对比、出装的选择等等各方面还不是特别的熟悉，所以你经常会遇到一些很奇怪的人。这是一个鱼龙混杂非常严重的这么一个分数段。你玩一段时间，你感受一下你就知道了。真的，你玩一段时间，你感受一下。哎呦，帕克这个输出是真高啊！圣剑帕克这输出是真高啊！米波这块想上来偷鸡没有成功，对方没有漏给他这个机会。风行，这里给上一个风，看一下卡尔一发天火往前扔了一波，开了个视野，再给上一个吹风来掩护一下这个米波。卡尔开始拆对方的基地，米波身上带着弱山盾，这个时候人马开大掩护撤回来，撤回来之后卡尔的一个磁爆让对方的后排第一时间跟不上来，米波直接合体超大米波，
这个血量我怎么看着都要上万了呀？这米国好像8991。米波的这个合体血量不对呀，这个米波合体血量有点奇怪啊。这场比赛打完了以后，我去做一下测试啊，同志们，待会儿大家稍微等我一下，我做一下测试，看看这波米波直接扔上来，哎，留住对方的风行，第一时间没有打死，米波叫盾，盾我开始 BKB，把对方的后排全部赶走。米波站起来以后，这个时候应该是没有超大米波的，但是杜牧的 BKB 结束了，人马刷新开第二个大，掩护自己的队友。米波这个时候又上来合击 Chrysalis 的小狗，是真的打不过，这太离谱了。一轮合击把一个半血的小狗直接打成了一丝血，卡尔这里在接着扔吹风，米波则是在疯狂的拆基地，对方光法给一个直芒之光，但是我拆的是基地，你直芒之光我才不理你，强拆基地，帕克努力的跑到了后排，把对方杀光了。米波这个时候大哥了，你拆基地呀、对方打出了 GG 啊，直接打出了 GG，也知道这个米波只要想拆，他是随时能拆得掉的，剩了一丝血，我跟你说，Pure 这个选手，我跟你说，Pure 这个选手还是有。我呢，真的有毒的厉害！我跟你说，这个人真的有毒的厉害。不对，我刚才发现一个挺奇怪的一个事儿。大家稍等，我看一下这个东西。我看一下啊，我把天赋都给他加满，然后出一个 A 账，我直接合一下，直接合是6600。刚才他的装备我记得是两个。冰眼还有什么呀？我看一眼，两个冰眼、敏捷跳、这个散失、散魂剑就无所谓了。我出两个冰眼，我看一下，我怎么觉得这个血量那么奇怪呢？一个假腿，然后再加一个散魂剑，散魂剑、散魂剑、散魂剑，这儿呢？他的中立装备带的是什么呀？他中立装备带的是忍者用具，这也不加血啊。忍者用具，也就只有8000血呀、啊。那刚才他的血量上限，他那8900，那900血是哪来的呀？我少一只狗吗？我看看，应该不少吧。是五狗啊！哦，老陈的宝宝，哦，老陈的石头人儿，对，他加上一个石头人就对了，加一个石头人就对了。我还说呢，我说因为之前我做那期米波视频之前，刚刚测试过副狗加的这个属性装，在合体的时候是不会有加成的，你出多少个龙心都没用，你合过来一只狗就给你加900多血，而且是30级的米波。好，那这样的话，这场比赛就结束了。我是三毛大叔，如果大家喜欢我的视频和直播的话，别忘了收藏、订阅我的频道。那么这场比赛的录制也到这里暂告一段落，咱们下期节目见，么么哒。